绝对不认可啊！你不认可没关系，我这个同学可以做过去啊，那你去做吧啊。帮我录一下这个镜头啊。干嘛？我们这就都有录，你想啊？你想出个镜是吧？对对对啊！来，有这好事的还？我已经发信息给你了，这是这个做出来的啊，这个是这个做出来的，这是做的这么个戒指啊？啊，不是不是，来看看，做挺好啊，还用多个切面啊，抛经抛光，做成这种反光面，做成这种钻石宝石的形状，东西挺好，不错，还是看我们吧。你这玩意我以为是啥稀世珍宝呢，这个黑金刚石不稀少，黑金刚石黑色钻石企业标准由国家通过了的，我是想这录一下这个镜头，就是以科学鉴定的报告 GIA GRS 证书为准，别拿这个东西，我这不让展示。你不要、啊、这不要给我们定性，就是说我只是想，因为已经确定了这个企业标准都是他已经、我知道我知道，对于这个东西呢的称呼和鉴定以 GIA 或者是国检证书为准，好吧，我这个直接可以做国检啊，那你去做吧啊，这块咱就不讨论了，好吧，我们这不是打广告的地方，也不是给你企业宣传的地方啊。你鉴定是什么？我鉴定是你那块石头是梅晶石，梅晶石，对，我绝对不认可啊！你不认可没关系，我个人观点，我不需要你每个人都认可我，对吧？你现在需要的是啥呢？你既然你厂子都讲话了，你什么企业标准都整出来了，你还不整个这证书？我以后是广西。啊不，你别跟我说这个了，好吧？啊，这一家三口呗。他是阿姨。阿姨呀、啊。老师，终于见到你，我是你。啊，你好，这是一起的。一起的。这一家三口呗。看你直播好久了，400公里。哎，你俩真有夫妻相。400公里，搁哪呀？汕头。那你没带点潮汕生腌啥的吗？我马上买，下次我马上过来。你来就来呗，你空手来的这孩子。来看看，这是镯子，龙纹的，和田青玉的，带有青花啊，上面雕的有螭龙纹。嗯，这东西是怎么来的啊？别讲故事啊。还是严肃点、这东西是怎么来的啊？啊，是买的还是祖传的啊？啊，祖传的，传了多少年呢？您来说吧。啊，你认为这是啥年代的啊？这还是得您说啊，我也不是太清楚。你认为是明代的？那我也跟你的意见差不多呀。上个节目吧。上节目吗？可以上节目吗？可以啊。真的？真的吗？这个？真的啊。真的？真的。耶！我刚才这个过程，有人能够明白啥意思？算卦式的鉴定。算卦式的。其实我自己也不太懂。老师，你太专业了，你都不懂。然后呢，我看不明白的时候，我得咋弄呢？哎呀，这东西是怎么来的呀？别整了，太明显。终于开门，开门，对，嗯，嘎嘎开门，嗯，明代，对，嘎嘎开门，对，真东西，真东西，哎，一个螭龙纹的啊镯子啊。这个它是怎么会？当时有一种工艺叫提油工艺，但实际上并不是啊，我个人的理解并不是啊。还是玉料本身带的，到现在为止，此前出土的这个玉器，10000多年前的玉器都是这种黑青色的。我个人觉得现在呢，随着科技的进步，不一定是老提油啊，但是我们现在一般认为这种特征叫老提油。实质上，根据现在的这个考古资料和科研的这个检测结果，它不是提油，都是料子本身带的。好，谢谢你们啊。犯错了啊。他是阿姨，阿姨呀、啊，你俩不是两口子啊？那整错了，对不起。6万到6-7万，说这个多少钱买的？130。来，对，大吉胡萝卜。对，来吧，看看大吉胡萝卜。这个在清代的时候吧，
有这种寓意的玉料玉器，就叫大吉葫芦配。说顺嘴了，这就大吉葫芦配。来看看这个偏白玉的大吉葫芦配，不是葫芦背，东西对不对啊？真的扣一啊，不是不说假的扣七啊，是不是？看不明白扣眼珠子，扣一的还挺多。东西对了，开门这件东西啊，对，晚清民国，6万到6-7万，说这个多少钱买的？130。兄弟之间那个还是捡的。哎呀妈呀！12年，12年前。所以讲这两件东西，只要是真就行。真，起码来讲他不骗。真，这个真，你记住了，兄弟，只有你卖那一刻才能真正知道它的真实的价值。你想上个节目，可以上个节目。啊，别上了啊！上节目你朋友看着不得劲是吧？啊，节目当中我咬咬牙能给你估到8万。OK， 谢谢老板老师，没事。有机会去到阳江，我们阳江请你吃海鲜啊！啊，到时候你可别找不着你了。为什么不光都说真的？我就是故意拿过来看你，结果你为什么说是假的？假的，我就觉得你有点这样就不对。你我一遇到这瓶啊，我嘚瑟的。这个我还有去故宫看过，人家给我收。故宫要收你的？台湾的故宫。台湾故宫。对，我在台湾过来，是叫我赠你的。要你赠送。对，我没有那个。你没赠送。哎，对。那我觉得你不是不可以考虑啊，你能赠送台北故宫的话。是很久了，我收了20多年了，20几年了，我自己收的。啊，你收了20多年了？来吧，看看这个大玉瓶吧，底下是这种仰莲瓣纹，一个瓶子的比例造型，它多少钱收集的玩意儿啊？要？它不用钱，它叫赠你。他让你赠他，来吧，老规矩啊，对的扣一，不对的扣七呀。那你这，那我感觉你这个还不如赠给他了。说实话，真的，你赠给他，你还能留个名。你这东西放你手里头就不行了，因为这东西是个假的。你如果说是假的，那你真的看有点对，是吧？因为这个东西哈，我来了啊，20几年前哈，我就拿到故宫，还有一件铜器，他是叫我赠啊，这个是的确是老东西，这是假的，这是个染色的。如果是染色哈，如果染色，那我可以跟你讲，绝对不是染色。来，朋友们啊，来大家看看啊，这个地方染色对吧？红色啊，这个地方全是啊，不同程度。看这个窝里头啊，玉质非常新鲜。看这窝里头，看到没？那个100%不是。整体染完了之后，这个地方雕的有磨过。这个叫气色。来，这不叫气色，这叫杂色。我就觉得好奇怪，为什么？看这个地方，这染色不可能会有这种的了，不可能会这样。哎，可从这个角度看也能看清楚啊，就这个面绝对不可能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因为我们都有已经都拿了，因为我知道想说来过来这边电视来看一下，因为我们在台湾我已经鉴定好无数个了，然后去故宫眼前20几年也有好几个的100%。那你这一点，我就觉得你有点，这样就不对了。啊，我这样不对了。绝对不对。我这样不对了。绝对不对。为什么？是它的沁色，它这已经有年代了。这不是沁色，这是颜色是人为染上去的。100%。哎，不可能。那我先说，把我这说完，你再说。颜色是人为染上去的，料子当中有大量的这种浆棉结构非常疏松，并不是沁色，而是料子本身带的杂色加二次的染色。这是第一个啊，这个位置，等会儿啊。如果说如果染色，他故宫为什么他会说叫我赠你？那我不知道。我朋友可以作证。那我真不知道。那你就他说台北故宫非得要。对，我可以发誓，真的我没有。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。但是他为什么？那他有没有可能让你当个反面教材呢？就这玩意儿。不可能啊，不可能。这个因为有年代的，他有年代。是吗？真的。啊。这是第一个啊，第二个这个工艺不对，那个、是和田白玉，它已经浸渍很久了，不是和田白玉，这就是一个非常清的和田青玉，这是玉料本身的颜色，这个非常清。我
这个这个玉质非常轻的，这个青和白如果你分不出来的话，那就不好不太好办了，美女。啊，是吧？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啊，你不知道怎么跟我说，这颜色白白不白？那这那后面穿白衬衫的，这有白衣服，这有白纸，那白不白还分不出来吗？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人家过过来收啊？我就觉得很奇怪。你想说这高古玉呢？啊，这哪是高古玉啊？这对的话，它也不是高古玉啊，这也是明清的这一个东西啊。对吧？清代吧。对呀、啊，啊，这造型是，哎，这我就觉得，对吧？它也不是高古的，而且你这个造型非常呆板，你这你这个构图比例，你看这个瘤和这个图体和还有这个颈部、腹部整个的比例，构图比例都非常差。哎呀，这个一点都不漂亮。来直播间的朋友们，大家看这个造型啊，一点都不漂亮，真的。这个耳这个位置做的非常的简单粗糙，做的不漂亮，一点都不漂亮。上面的现代工艺充斥表面。这个怎么办？那我的意见只能，因为我是觉得说，为什么故宫都说真的，我就是故意拿过来看的，结果你为什么说是假的，新的，啊，新的，对，新的，真的，确定，这个可一个亿呀、啊！你卖吧，赶紧卖吧，来吧，老铁们，肉冻石是吧？嗯，是不是想当肉冻石了？不是这个。其实这不像肉似的吗？啊，就肉冻石嘛，就啊，对，咱俩说的是一个意思，大哥，只是说我用普通话表达的，你用闽南话表达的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这个2010年有一个台商，我就他给我推荐，他说这个可以值1000万。1000万哦，那我当时又来个千万级藏品哦，蛮有慢，我的，你这1000万你咋不卖呢？嗯、当时我的有一个专家鉴定，他说这个可以一个亿呀、啊，值1亿哦。那专家喝了没有啊？当时啊，你俩这个是一时的。一时的，他现在全国不，不是大哥，当时就是给1亿的这个专家，找找他呀。啊、当时你是几个菜给人喝出来1亿的？你是不是给人喝多了，大哥？你这件东西啊，哎，对，就是我们经常去这个叫钟乳石那种的啊，哎，石英研制的啊，但是呢，它没有价值。你怎么1000万，大哥，你1000万还不卖呢，大哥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大哥，你太贪了，你想想一块石头，你就卖亏了，才能亏哪去？你有1000万能解决多大问题啊？对不对？现在值多少钱？我告诉你啊，换不来你这张票。这么多，你们福建这边卖石头的，做石头的，可以去问问。这种石是非常高，但是像这一种透明的，我觉得，都。都不是，来，都透明，你知道吧？你像这种石头老多了，真的，啊，老多了。就我们海选现场都已经出很多了。它练的它还有人工的，还有。哎，没有，你这不是大哥，你别着相了啊！你赶紧的吧。你要是谁给你出1000万的，你去人家里头赶紧去找人去吧。完了，你卖吧，赶紧卖吧，打折都行，打骨折都行，真的。2010年，那时候1000万值多少钱？你说你现在值多少钱？哎呀妈呀，大哥，人别太贪！哎呀，我天哪！你拿一个天气假的，你这是都是玻璃啊！一个大哥啊，大户，东海龙，东汉啊，东汉，东汉在哪发现的？啊，在香港发现的。珠宝啊，这些钻石啊，什么东西，怎么他？人家走啊路啊，谁啊做啥啦、啊？他拿他的东西来干，这样就是干电脑，然后在那里拍卖的。啊，你在香港拍卖的？西域啊，是西域，但是这个不是东汉的，有点像红山的那个玉珠龙的龙头啊，西星凤嘛，里头不是带个西星龙吗？哎。就这个东西，该说不说，我是第一次见，兄弟们，我真想不出来，就这东西能给你想出来，做成这么个玩意儿。但是它颠覆了我的认知啊！哎，这个该说不说的啊，确实挺霸道啊，这个
东西挺好，假的，假的，假的挺好，挺好看，啊，大哥快点扳指收起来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，大哥你可别整了啊，你可别整了，行吗？这都不对，都不对，都是仿品，都是仿品，哎，而且都是比较低档的仿品，福禄寿。企业啊，假的，新的，又假的，哎、啊，就不是又假的，必须是假的。这脑瓜子头型有点像我呀，但是脸不像啊。啊，辽代的，骗定过是吧？哎呀，你别宰了，别宰了。你看我这个又是假的，假的，假的，拍卖出来的，拍卖出来的咋了？拍卖出来不影响它假的。这你写的红包蓝包全部是假的吗？全部他经过。这个碱面，这是玻璃，嘎嘎响啊！玻璃，哎，对，铜、琉璃，这是哎，都是玻璃啊！啊，假的，假的！你拿一个片是假的，你叫一直道家的人啊，放在这手心，那哪家的都不行，哪家都不对。哎呀，你这东西没一个，你今天拿回东西啊，没一个真的，你就别再玩了，你省点钱吧啊！我告诉你是好话，钻石啊，红宝石。哎呀，别你别上当了啊、哦！你别上当了，行了。上当了呀！啊，昨天买的，小万吧。这个东西不对啊！我要上个节目，洗刷我的清白。哎，老师好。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哎、我是你和范老师的粉丝。谢谢。老铁们，你说会不会发车？来，这颗虎牙对不对呀？祖传的，上边。昨天买的，以前买的小万吧。小万。对。3万块钱。对。你准备卖多少钱呢？自己带吧。你带他干啥呀？这破玩意。上个节目吧。我主要是过来看看两位老师的。东西嘎嘎开门。学习一下这个天竺上的。嘎嘎开门，万大哥准备好吧，华子是吧？很脆，是吧？东西挺好，开门啊、哦！一个虎牙，对。来，这个怎么样？带一点点蓝沁、蚕丝，东西对不对？白老师，他们叫我把这珠子送给汉云。哎，我行，送吧。我替他收了，来吧，给我。要是便宜点，我给他买一个也行。珠子是我的。来，这颗大的带眼的蚕丝，加两颗药师珠，东西对不对？这个东西不对啊，现代仿品，100%不对，上不上节目？要不要看这广告啊？不用看，上不上节目？上节目了，我节目当中给你呈现，干不干不干？在北京。我还要过去北京啊？对。其实我想上节目，好，来吧，节目当中给你呈现出来啊，这件东西仿的特征在哪里，怎么仿的，好吧，要需要打个紫光灯看一下，不需要，谁告你紫光灯看玉的，纯属骗人的，钥匙珠对不对呢？不对，那就麻烦了，我要上个节目洗刷我的清白，对，好，没事，咱们共同交流，你也学习学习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的。啊，节目当中给你呈现这件东西为什么不对，好吧？哥，给我假茅台吗？你这个就是，这玩意好啊。这是放扳指的，一般，嗯，看到吧？这绳子啊，老的，绳子肯定是老的啊。怎么样，这玩意儿，对不对？这里头猜一下子，蒙一下子，对不对？这是楠木，用两个锔钉，这楠木有裂，这老锔子，好吧，把铜钉锔上了。啊，外面这套我买过，当时花了2000几了的，在山西，带学生学习的时候，在古玩城地摊儿淘的。芝麻开门，芝麻开门吧。这扳指看着怎么样啊？对的，扣一呀、啊。喝过假茅台吗？我喝过。真茅台瓶子里头装假酒，多少钱买的？5000。嗯，你这个就是，上个节目吧，啊，现代仿品无疑，5000你也买不来，这个东西真的啊。你说，你想表达啥？不是楠木，也不是黄花梨，你看这个枪管太粗了，这应该是个比较细腻的，稍微细一点的草花梨的木头。来，你看看，什么叫现代工痕？来，看看。现在的打磨都是一个方向，细密平行的，对吧？东西新的啊，没啥太大年，没啥意思，也不值钱，5000买不来
好吧，真品的话。